大强，你小子今天走狗屎运了！这野生大黄鱼一条得有2斤半。别废话，算账，我赶着救命。行，3条黄鱼加上这条虾，给你算个整。拿着，一共350。哪有？就是昨天我说的那款进口的肺癌马药要快。大强，这药可贵，一盒就300，你可拿稳了。妈，我搞到好货了，钱凑够了，药买回来了，你不用再挨痛了。妈，你别吓我，药买回来了，我给你吃药，吃了就不痛了。大强，别忙活了，妈不行了，大强一定要努力的活下去。医生救命！大夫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吧！会没事的，药都买回来了，钱也交了，会没事的。赵大强，准备后事吧。肺癌晚期，并发大出血，人送来的时候就已经没心跳了。家徒四壁，唯一相依为命的妈也走了，我这辈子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笑话。赵大强，你个没种的懦夫！婶子临走前抓着你的手，让你好好活下去。你现在拿把破刀在这里装什么情深？你对得起他吗？我拿什么活？我什么都没了，我连给我妈买个好骨灰盒的钱都没有。我用我所有的钱给你在老王头那里盘了一艘旧渔船，从今天起，那艘船就是你的。苏念，你疯了！那钱是你给你爸留着治腿的。我没疯，婶子不在了，你还得活，你不能就这么烂在泥里。船在，家就在。你赵大春有一身打鱼的好本事，你就得给我在海里活选出个人样来。妈临终前让我好好活下去，我若是死了，妈在底下闭不上眼，我也对不起苏念这份倾家荡产的恩情。西南风，暖流交汇，水下12米有暗礁。中奖了，力量这么大，绝对是高价值的深海石斑鱼群。这一网拉上来，至少能卖2、3千块。苏念的本钱马上就能翻倍。给我上来！赵括，镇上首富赵家的独生子，也是镇上最大海产收购商的老板。赵大强，你个穷光蛋哪来的破船？你听好了，这片剃刀礁海域今天开始被我赵氏集团的船队包场了，底下的石斑鱼群是我的。你放屁！还是公家的，我先下的网。规矩，老子的地盘，老子就是规矩。赵大强，我数3声，立马砍断你的网绳，给我滚出这片海域，不然我连人带船给你搅成碎片。1、2。妈的临终遗言，苏念砸在桌上的血汗钱绝不能在这里断送。剃刀礁的致命之处是每隔3小时必定形成的海底反向洋流。我对这股洋流的脾气比对自己身上的血管还清楚。赵括，你想拿钱砸死我？老子今天教教你海里的规矩。给我拉网，把他给我搅在里面。少爷，不好了，网挂底了，绞盘电机冒烟了。赵括，你那套进口雷达测得出鱼，测得出底下的连环暗礁吗？你那张破网就留着给龙王爷吧。赵大强，你敢阴我？老子靠手艺吃饭，你靠爹吃饭。今天这课免费教你，不用谢。有了这批极品石斑，苏念买船的钱不但能回本，还能大赚一笔。大强，你没事吧？我刚才在岸边看着赵家的大船过去，我都快吓死了。别哭，
你看那是什么？天哪，大强，全是大石斑，还是野生的，这得卖多少钱啊？张老板，别愣着了，带人带秤，给我过货！嚯，大强，你这是把龙王爷的鱼缸给端了，这成色，这活力，我全包了。按市场最高价，一斤给你算1.5块，这少说有600斤，900块钱少不了你的。大强，我没有钱了，我没有钱了，我爸的腿可以去市里用最好的进口钢板了。这是我妈走后，我第一次感觉到生活又有了盼头。张老板，称重！谁敢收他的鱼？赵少爷，大强这货好，大家都得做生意，不是？张麻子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我赵氏海产刚刚跟镇上所有饭店、冰库签的独家供应协议。从今天起，整个金沙镇的海鲜只能由我赵家统一定价、统一收购。你们这些散户鱼贩，谁要是敢收赵大强1条鱼，就是违约，违约金2000，你们谁付得起？张老板，大强，对不住啊，我一家老小都指望这摊子吃饭，我惹不起赵家，这鱼我不收了，对不住，真的对不住。赵大强，你不是能耐吗？你不是会躲吗？这几百斤石斑是极品，但石斑鱼性子烈，离了深水，就算在活水舱里，最多也就活2个小时。现在这天气，再过1个小时，你这满舱的极品就会变成一堆翻白肚的臭鱼烂虾，一文不值。你欺人太甚，海里的鱼又不是你家养的。没办法，谁让我家有钱呢？大强，看在邻居一场的份上，我给你指条明路，这船鱼我收了，不过嘛，不按1.5块一斤，按1毛钱一斤。1毛？你抢劫啊？这连油钱都不够。哈哈哈哈哈！不卖，那就等着全死光吧。我们走。大强怎么办啊？冰库不让我们放，鱼贩子不收，这可都是救命的钱啊！要是全死了，我们的心血就全完了。孽丫头，别哭，他不收，老子还不卖了，活人还能被尿憋死。可是镇上没人敢收啊。镇上不收，老子去市里。把供氧电瓶卸下来，把那几个大号保温箱给我翻过来。大强，市里那么远，而且市里的大老板都有固定供应商，谁会要我们这散客的货？全省最高档的跨国酒店，半岛国际酒店，他们号称只用全世界最顶级的食材，我的鱼就是最顶级的。他们不收散客，老子今天就砸开他们的大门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你留在这儿看船，等我回来。干什么的？干什么的？赶紧滚开！这里是半岛酒店 VIP 卸货场，收破烂去后街。我不是捡破烂的，我是来送货的。让你们行政总处出来，我这里有全世界最顶级的深海野生石斑。送货？你脑子进水了吧？我们酒店的货都是空运进口的，你个蹬破3轮的跑来送货，赶紧滚！惊动了里面的贵客，打断你的腿！吵什么？不知道里面在准备市长的晚宴吗？林总厨，这儿有个疯子，骑个破3轮，非说要给咱们送海鲜，赶都赶不走，身上臭死了。半岛的规矩你们不懂吗？我们从不收没有国际溯源认证的散货，扔出去，把地洗干净，消毒。你还敢硬闯？林总厨是吧？半岛酒店号称只做最极品的食材，你的高汤全靠空运的冻货提鲜，糊弄不懂行的人还行，遇到真懂吃的，一嘴就能吃出死肉的腥味儿。我的货是3个小时前刚出水的活物。你说什么？一个打杂的渔夫敢教我做菜？你知不知道我这双手一年能切几万块的货？我不会做菜，但我懂鱼。货是不错，但我怎么知道你这鱼的肉质有没有被暗流破坏？我怎么知道它不是吃垃圾长大的？半岛酒店绝对不能有一丝一毫的风险。保安，还是赶走吧，
我没空陪一个渔夫在这儿浪费时间。就是，赶紧滚！冰块化完了，如果林耀东跨进那扇门，几百斤鱼就会变成一堆烂肉，赵括的阴谋就彻底得逞，绝不能让他如愿。林总厨，你敢不敢打个赌？你懂鱼是不是？你看不起散户是不是？我没文化，但我3岁摸鱼，10岁杀鱼。在颠簸的甲板上，我闭着眼睛都能把鱼踢干净。我要用最纯粹的手艺，砸碎他那该死的高傲。你疯了！把备菜台全弄脏了！住手！所有人往后退！这刀工，这肉质……林总厨，这肉配得上你的市长晚宴吗？配，太配了！这种极品，我们酒店全要了，1斤我出3块，不4块。以后你有多少，我半岛国际收多少。马上叫采购部带现金来结账。船呢？苏念呢？大强，你可算回来了！刚才苏念他妈跑来，一边哭一边拉着苏念往回跑。出什么事了？苏念他爸在房顶上修漏水的瓦片，脚手架塌了，人从3层楼高的顶上直接摔下来了，流了一地的血呀！救护车刚把人拉走。苏叔！大强，我爸流了好多血，脚手架塌了，整个人砸在水泥地上，骨头都穿出来了。医生说他不行了，大强，我该怎么办？别怕，天塌下来我顶着。谁是苏大强的家属？我是他女婿。大夫，人怎么样？双腿粉碎性骨折，肋骨断了3根，最致命的是脾脏破裂大出血，必须马上进行开腹手术和钢板植入。手术费、进口钢板费加上 ICU 的押金，立刻去交1500。钱不到位，血库的血调不出来，人最多还能撑20分钟。1500，我们去哪儿弄1500啊？医生，马上手术，钱我有。空的，密码箱掉在码头了。现在回去拿，一来一回40分钟，苏叔的血早就流干了。家属到底交不交钱？不交钱，签放弃治疗同意书。难道老天爷非要这么玩我吗？刚让我看到希望，又把我狠狠踩进泥潭里。大强，赵大强！大强，你的命根子你落下了。我一看你跑了，箱子掉在地上，我就知道坏事了。我借了老李的摩托车，一路闯红灯给你送来的，快去救命啊！王大爷，这恩情我赵大强拿命记着。1500，马上点清楚，立刻通知手术室开刀。马上安排血浆，准备手术。钱交了，命保住了，但危机根本没有解除。大强，手术很成功，但病人的腿伤太重，后续的康复治疗、进口特效药，加上 ICU 每天的花费，剩下的900块钱最多撑半个月。唉，你们得做好长期准备。你留在医院照顾叔和婶，钱的事你别管，我去弄。大强，你还要出海？你昨天才跟赵括结了仇，他肯定在海上堵你。他堵我，海是全天下人的海，他赵括算个什么东西？他敢挡我的财路，我就敢掀了他的船底。老李，给我拿最粗的碳素盐绳，要能拉动500斤海兽的那种。再给我拿2桶新鲜的鲨鱼血，还有最大的金刚排钩。大强，你疯了！买这种装备，你要去猎海怪啊！想在半个月内赚够苏叔的医疗费，只有去距离50海里的魔鬼锅底，那里洋流复杂，漩涡密布，一般船去了就是送死，但那里也是深海巨兽的狩猎场。深海狩猎
拼的就是命。中货了！这拉力起码400斤，是顶级黄池金鱼。赵括，他竟然带了一个船队来堵我，我竟然没发现他让人在我的船底装了定位器，大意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赵大强，你以为你跑得远我就找不到你吗？你把老子当猴耍，去半岛酒店抢老子的生意！今天老子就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资本碾压！少爷，探测仪显示，他勾住了一条极品黄鳍金枪鱼，体型极其罕见。金枪鱼，好东西啊，归我了！全速前进！给我用大船的尾流把他的小破船掀翻！放出高频声呐，把周围的鱼群全给我震晕捞走！赵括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里是魔鬼锅底，大船的尾流会引发海底漩涡崩塌的！少他妈废话！老子的船几千吨，怕你个破漩涡！给我冲过去，下深海拖网，直接截断他的鱼线，把那条金枪鱼给我抢过来！抢我的鱼，断我的生路！赵括，这是你自找的！大船切线，拖网下水，你会死得很惨！下网！赵括根本不知道魔鬼锅底的恐怖，他把这几吨重的铁箍子砸下去，正好卡死在海底断层漩涡的中心。怎么回事？船为什么不动了？少爷，拖网被海底洋流卷住了，拉力太大，液压机烧毁了，船正在失去平衡。砍断钢索，快砍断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赵大强，救我！我不想死啊！只要你救我，整个金沙镇的海产市场我都给你！求求你！少爷！我赵大强虽然穷，虽然恨他入骨，但我绝不会为了钱，眼睁睁看着10几条人命在我面前淹死。赵大强，你疯了！别过来，会把你一起卷进去的！闭上你的臭嘴！给老子做！赵括，打鱼靠的是对海的敬畏，不是显摆你的臭钱。今天这课，老子不要你的钱，滚！400斤，极品中的极品！啊！老天爷啊，这么大的黄鳍10年没见过了！完美，没有一丝一毫的擦伤，而且是在活着的时候进行了完美的放血处理，肉质处于最顶级的排酸状态。大强兄弟，我之前说200一斤，那是侮辱这条鱼。这条极品黄鳍我不按斤算，一口价4500块，我全包了，成交。4500块，压在胸口几个月的巨石，终于被彻底粉碎了。我赢了，我赵大强终于站起来了。叔，婶儿，治疗费我已经全部交齐了，用的全是进口药，你们什么都别管，踏踏实实养病。大强，这可是750块呀，你干什么去了？你可不能干傻事儿啊！婶儿，我掏了龙王爷的口袋。大强，你受苦了。不苦，聂丫头，你当年砸锅卖铁给了我一艘破船，我赵大强发过誓，要让你过上好日子。这4500块只是个开始。大强，20米钢壳带独立冷链活水泵，加上最新型的雷达，一共6750块。看在乡亲份上，你先交3000块定金，剩下的尾款你打鱼慢慢还，我给你兜底。行，刷卡。办完手续，
卡里只剩下700多块钱备用，但我赵大强马上就是大船长了。等这艘船下水那天，我就向苏念求婚。大强，你快回来，快来啊！你丫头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妈刚才在病房里晕倒了，医生说突发急性心肌梗死，需要立刻做心脏搭桥手术。医生说要先交2250块的手术押金才可进手术室，我没钱了，大强救命啊！别怕，我马上到，让医生准备手术，请我来解决。家属，赵大强是吧？病人情况极其危险，心脏大面积缺血，必须马上使用进口支架和人工心肺机。你们家属赶紧去凑后续的2250块手术费，我们先进去，全力抢救。我去交，快花2250。密码。对不起，余额不足。大强，我是不是要把我爸妈都克死了？王老板，取消我的造船订单！大强，你开什么玩笑？合同都签了，钢板都已经开始切割了，你现在取消，那是单方面毁约。按照合同，你要赔偿50%的违约金，那就是1500块钱。你疯了！不要，大强不要，那是你买大船的钱，那是你翻身的命根子，不能退啊！我认，1500块违约金你扣，剩下那1500块立刻马上给我原路退回卡里，我要救命！大强，你是个爷们儿，2分钟钱给你退回去。2250块，立刻给我安排手术。命是保住了，但我赵大强又变成了一个穷光蛋，卡里1分没剩，后续的住院费又是个无底洞，我不能停下，必须立刻出海。要命了！海事局发警报了，是10年难遇的龙吸水，这天气出海，十死无生啊！海上龙卷风，这种极端天气，这是十死无生的地狱，也是老天爷赏的最顶级的宝库。来呀，贼老天，你想收我？今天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！下网！满网，绝对是满网的大货。这一网要是拉上来，所有的医药费都能解决，我的大船也能重新造起来。给老子起！爆缸了！老旧的柴油机在极限负荷下彻底报废。那是被称为鬼门关的连环暗礁，没有任何动力逃生，只要撞上去，整条船瞬间粉身碎骨，我也得死无全尸。暗礁就在眼前，发动机爆缸，聚氧机卡死。老天爷，你想收我赵大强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没有机器动力，我还有最原始的力量，还有20年泡在海里练出来的硬核航海术。给老子升帆！起！风向西南，洋流向北，给我对冲！偏啊，给我偏过去！躲过去了，但我脑子里闪过一个疯狂的念头：水下上千斤的定制网还挂在起机架上，既然风力这么大，我为什么不借老天爷的手把网拉上来？老天爷，你既然没撞死我，这网鱼就当是你给我的押金费了。龙胆石斑，全都是深海最底层的野生龙胆石斑，还有比脸盆还大的野生大鲍鱼。林总厨，带上你们酒店最大的冷藏车，带上现金，来金沙镇码头。我掏了老龙王的家底儿，野生龙胆石斑几千斤，还有极品双头豹。大强兄弟，你没开玩笑，我马上带钱过去，你给我留着，谁敢抢我跟谁急。整个金沙镇的公共码头变天了。大强，你别过来，码头被封了！赵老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码头是镇上的公共码头，你凭什么拉网堵门？就在2个小时前，我赵氏集团已经合法全资租赁了金沙码头未来10年的独家权，相关手续、合同全部合法合规。现在这整个码头是我赵天霸的私人商业样地，我立刻让工程船把你的船撞碎，你连告都没地方告去。赵老板，我是半岛酒店的林耀东，
大强船上的货是我们酒店定下的，你这是恶意阻碍市场交易。林总厨，我敬你是市里的大厨，但这里是金沙镇，我不阻碍交易，但他赵大强的船就是不准靠我的岸。他有本事，让他的鱼飞到你的冷链车里去。张老板，我求求你，大强船上的货是要卖了给我妈交住院费的，求你让他靠岸吧。赵大强，你昨天在海上断了我儿子的钢缆，害他差点没命。这笔账我今天跟你清算。现在是正午12点，气温35度，你的活水缸没有动力泵，里面的氧气只够撑30分钟。发动机暴涨，活水舱变成了死水池。赵天霸不仅要断我的财路，还是在拿我岳母的命逼我低头。30分钟一过，你那满船的基本龙胆石斑，我要你1分钱都拿不到，我要你家破人亡！你这是要把人往死里逼呀！赵老板，你不能这么绝呀！闭嘴！谁再多说一句，明天他的船也别想出海。你以为你买个破码头就能锁住老子的船？你忘了，这金沙镇的海不姓赵。港口右侧的魔鬼滩，吃水最浅的船进去也会氏间粉碎，所以根本没有纳入赵氏集团的租赁范围，那是公共的无主之地，别人不敢去，不代表我不敢。我从小在那儿闭着眼睛摸生蚝，水下有一条仅2米宽的隐蔽天然深水槽，只要操控完美，我就能像走钢丝一样穿过魔鬼滩，直接冲上后面的沙滩。林总厨，大强，我在，带上你的人，带上你的车，立刻马上开车去旁边的魔鬼滩，给我准备好冰块。大强，你疯了！那是魔鬼滩，你的船会碎成渣的！你真是失心疯了！你想从魔鬼滩靠岸？好啊，我今天就站在这里，看着你怎么把自己撞成一滩肉泥！聂丫头，看好了，老子今天就当着他的面把这满船的金子送上岸。50米，30米，撞上去了，他死定了！大强！嘿嘿，找死的东西，今天连收尸的钱都省了。左满舵，给我偏过去！这股摩擦力就是天然的减速弹，它直接抵消了船只撞向乱石滩的恐怖惯性。进水槽了！船保住了，命保住了，满舱的极品海货保住了。大强神了，这航海手艺金沙镇第一！大强兄弟，鱼呢？我的鱼呢？我的亲娘老子，这色泽，这活力，这全都是从深海海坑里卷上来的老祖宗啊！大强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别废话，算账，过秤，快过秤！现在是80年代，大家手里都不宽裕，普通带鱼几分钱一斤，但这野生龙胆石斑，市里的达官贵人抢破头都吃不到一口。我今天给你交个底，我按1块钱一斤收你的，这一仓足足1000斤，那就是1000块，加上这几个极品双头鲍，我给你添250，1250块。大强，这个价在咱们全省绝对是天花板了，给钱，拿钱来！1250块，苏念妈妈的命保住了，我造大船的钱也回来了，我这几天的拼死拼活，终于砸出了一个响当当的回报。你吓死我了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聂丫头，别哭，从今天起，没人能再拿钱压咱们。结清所有欠款，用最好的进口药，剩下的全存进住院账户里。大强，好孩子，你拿命换钱救我们这老两口，叔这辈子做牛做马报答你。叔，你和婶子好好养病。聂丫头当年砸锅卖铁给我买船，这份恩情别说1000块，就是1万块我也出。等叔和婶的身体全好了，我就8抬大轿把聂丫头娶进门。拿着剩下的800多块做定金，加上银行贷款，我提回了这艘大船。但在乡亲们眼里，
这不仅是水上宫殿，更是深深的无奈。因为赵家合法租下了公共码头，所有出海打鱼的人，如果不把鱼以极低的价格卖给赵家，就不准靠岸。他们怨声载道，却被资本死死捏住了喉咙。乡亲们，海是全天下人的海，赵天霸能锁住码头，但他锁不住咱们出海的路。从今天起，我赵大强牵头成立金沙镇互助渔业合作社，你们谁不愿意受赵家那窝囊气，就来跟着我，我把我找鱼眼探海溜的手艺毫无保留的教给大家。我去他娘的赵天霸！大强，算我也加入，不给赵家当狗了，算一个。短短1天时间，全镇90%的渔民全部加入了我的合作社。我们绕开赵家的防沙网，我凭借深海探鱼技巧，带着船队避开暗流，精准锁定鱼群回游路线。仅仅半个月时间，合作社的每一条船都满载而归。原本被赵家剥削的连饭都吃不饱的渔民，家家户户都分到了大笔现金。金沙镇的穷苦渔民彻底站起来了。哎呦，饭桶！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没用的东西？码头我都给你包下来了，你居然连一条鱼都收不到！现在市里的饭店全跑去跟赵大强拿货，咱们公司的资金链马上就要断了，你拿什么跟我交代？赵大强一个穷打鱼的，半个月就把你逼上绝路，你如果这几天再拿不出成果，就给我滚出公司，去后厨扫地！赵大强，都是你！只要你在，我就永远抬不起头！他没有找人打我，他要在商业上，在这个弱肉强食的市场里堂堂正正的把我彻底绞杀。大强，你看那边！赵大强，你不是会找鱼吗？今天我让你一片鱼鳞都找不到！看，大强，鱼全跑了，全往赵阔那边跑了。市里来电话了，赵阔用大船捕上来的海鲜，直接以1、2分钱的跳楼价倾销给市里所有的菜市场。他这是在烧钱打价格战争，要把我们活活拖死啊！大强，怎么办？大家伙快撑不住了！跟我打消耗战，你赵宽还没这个命！通知所有船起网收工回港。回港？那咱们不抓了，就看着他抢。抓个屁！你们没发现这几天的海水颜色不对吗？没发现海鸟都往内陆飞了吗？传我的话，合作社所有船只立刻回港避风，用钢缆把船死死锁在码头上，谁也不准出海。少爷呢？那3艘船呢？老板，少爷说不能输给赵大强，他一定要抢下这一波黄金秋训，证明给您看。他带着3艘船强行开进外海去了。钢缆卡堵了，引擎爆缸了，船舱进水了，2号、3号船已经被风浪打散了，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们？库儿，快把网砍了呀！弃船啊！爸不骂你了，爸只要你活着回来。砍不断，浪大了，甲板上站不住人，工具掉海里了，海水淹到胸口了。爸，对不起，我还是没能让你骄傲。库儿，我的儿子啊！救人！谁去救救我儿子？我给他1000，我给他2000，求求你们，求求你们救救他！赵老板，不是咱们见死不救，外海现在是12级台风，咱们这种小木船出去，还没到风眼就被拍碎了，谁敢去拿自己的命换你儿子的命？大强，你疯了！那是赵阔，那是把咱们往死里逼的赵家，外海十死无生，你为了他这就聪明不值啊！念丫头，我恨赵家，我恨不得在商场上把他赵阔踩进泥里。海里的规矩，见死不救，不配当海神娘娘的子孙。他赵阔是混蛋，但他船上还有10几个无辜的船员。我赵大强今天出海，不为钱，不为仇，只为我是一个讨海的汉子，解烂生满舵。大强，雷达显示前方2海里就是风眼海沟，但浪太大了，我们的船一旦进去，随时会翻。把所有的压舱水注满，满舵支撑，靠上去，给我靠上去！疯了，大强你疯了！2船一旦相撞，咱们的新船也会散架的。炮棚撞电，全速切线贴靠。抛缆绳，把2艘船锁死。
大强哥！赵大强，赵括，给我站起来！我输了，我全输了。你为什么要来？刚连卡死了，掉进海里了，这船要沉了，我们都要死在这儿了。都给我断开！给我断！哎！最后一下，给老子断开！哥，全体上我的船！斩断牵引绳，满舵回港！这个没用的废物，3艘大船啊！那是我用公司的地皮给你做担保借来的钱，现在船全沉了，好几万块的窟窿谁来填？你还有脸回来？死在海里！你真的希望我死在海里是吗？从小到大，你眼里只有钱，只有生意。我做的好事你教导有方，我做砸了，我就是废物。我抵押一切去抢秋训是为了什么？是为了证明给你看，我赵括不是你养的一条只会听话的狗，我是个人，是个想要被自己亲爹认可的人。我在船要沉的时候连救生衣都没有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发什么疯？这是什么？金沙镇深海远洋联合渔业公司的规划图。你爹的公司破产了，你现在一无所有，但是你懂市里的销路，你懂冷链物流的门道，你有文化，懂管理。我赵大强懂打鱼，懂海里的规矩，我手里有全镇最顶级的船队。你敢不敢甩开你爹的阴影，用你自己的本事跟我合伙干一把大的？咱们把金沙镇的海鲜不仅卖到市里，还要卖到全省，卖到全国。因为他把全船唯一剩下的一件救生衣套在了这个实习伙计的身上。赵天霸，你除了钱穷得一无所有，你用冷血的规矩算计了一辈子，你以为钱能买断所有的退路，但你算不到人心。你儿子是个混蛋，但他今天在海上像个爷们儿一样保护了他的船员，而你亲手推着他去死，现在还要踩碎他最后一丝尊严。今天我赵大强把话放在这儿，金沙镇的海靠的是兄弟同心，靠的是命换命的交情。那种只认钱、只认剥削的规矩，今天彻底结束了。大强说的对，滚出金沙镇！大强，对不起，以前是我瞎了眼，是我混蛋。今天这条命是你给的，我赵括输得心服口服，保住了男人的尊严，但他弯下的脊梁代表了彻底的臣服与和解。半年了，金沙镇彻底变了天。我和赵括合伙成立了金沙深海远洋联合渔业公司，吸纳了全镇90%的渔船。我负责带队出海，凭着手艺次次满载而归。赵括也脱胎换骨，戒掉了大少爷的毛病，每天穿着破解放鞋，亲自在码头盯冷店、跑销路。大强，省城外贸局的单子签下来了，下个月初1，省城举办第一届沙水海产展销会，要咱们金沙镇的极品野生海货压轴，整整2万斤。只要这批货能在展销会上活蹦乱跳的亮个相，咱们的鱼就能直接出口赚外汇。2万斤顶级活鲜。好，等这笔单子干完，赚了外汇，我赵大强就在全镇摆流水席，风风光光的把苏念娶进门。你瞎嚷嚷什么？谁说要嫁给你了？半个月的时间，我们像疯了一样在深海里搏杀，避开暗礁，扛过风浪，终于在交货期的前一天，将整整2万斤的极品海货凑齐了。万事俱备，赵宽，市里那10辆冷藏制冰卡车联系好了吗？明天一早必须发车，6个小时赶到省城港口。大强，你放心，白纸黑字的合同签得死死的，我连双倍定金都付了。车队明早5点准时到咱们码头装冰装鱼。明天过后，金沙镇就要彻底翻身了。老天爷似乎永远不愿意让我赢得太轻松。怎么回事？车队呢？打不通，车队老板的电话全部占线，制冰厂那边也关机了。钱老板，省城海星集团的老总钱万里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钱万里省城最大的海产垄断商，这几年靠着低买高卖赚得盆满钵满。
这次外贸展销会的单子本来一直是他的囊中之物，却被我们金沙镇硬生生靠品质抢了回去。我来干什么？我来给你们送违约金啊！赵总，实在对不住啊，钱老板昨天连夜出了5倍的价钱，包下了我们所有的冷藏车和省城周边的制冰。你放屁！你这是要我们的命！展销会下午2点就开始，没有车没有兵，这2万斤活鱼离开海水3个小时就会全死光。到时候我们交不上货，外贸局的巨额违约金能把我们整个镇子逼得倾家荡产。年轻人，别激动，这就是商业竞争，一切合法合规。我只是出了个更高的价格，买下了所有的运输资源而已。你就是那个叫赵大强的渔夫吧？手艺不错，当初2万斤极品。今天我给你们指条明路，展销会的2万斤鱼要了，不过不按5分钱一斤收。如果你不卖，再过3个小时太阳一出来，你的鱼全得变成臭肉。到时候你不仅1分钱拿不到，还要赔外贸局整整1万块的违约金。你下半辈子就去大牢里过吧。大强，怎么办？1万块的违约金，咱们就算把船全卖了也赔不起啊！我跟你拼了！不能动手，一旦打了人进了局子，这批货就真的彻底完蛋了。钱万里，你以为你用几个臭钱把车全包了，就能逼老子低头？不然呢？这里距离省城港口200公里，没有冷藏车，难不成你让这些鱼长出翅膀飞过去？我今天就站在这儿，看着你们这群穷鬼怎么破产。既然陆路走不通，老子就走水路。赵括，立刻去把全镇所有的尼龙网、钢筋骨架全都给我搬过来。苏念，去把仓库里那几百个大号的浮漂全拿出来。大强，省城在内河的入海口，咱们的船太慢了，而且活水舱装不下2万斤啊。谁说我要装在船舱里？老子要造一个超级活水网箱，用船拖着网箱，让这批鱼直接养在海里运过去。你真是失心疯了！拖着网箱走海路，开到省城最少要12个小时，黄花菜都凉了。你懂个屁的航海！这几天是天文大潮期，金沙镇外海有一条直通省城入海口的黑水洋流，只要船的马力足够大，借着洋流的推力，6个小时足够我把货怼进省城的港口。全体都有，动手！长达10米，宽5米。鱼群在天然的海水中，甚至比在陆地活水车里还要精神百倍。大强，网箱绑好了，双股防断钢链死死连在咱们的大船绞盘上。大强，我也跟你一起去。钱万里，给我洗干净脖子等着！今天下午2点，我在省城港口，让你看看什么是真正的硬骨头。起锚，双发满舵。驶出金沙镇10海里后，我捕捉到了海面上那条极其清晰的分界线，海水的颜色从浅蓝瞬间神刀切成了深邃的墨黑，那是流速极其恐怖的顺风洋流。黑水洋流进！大强，前面是鬼见愁岸郊区，洋流在这里会形成无数个小漩涡，拖着这么大的网圈，一旦偏航，网圈挂在礁石上，咱们会连船带人被直接拽翻的。不能减速，减速就赶不上展销会，抓稳了！好险！别放松，前面还有。连续3个小时的极限航行，我的双手已经僵硬的无法弯曲，我只能凭借刻在骨子里的航海本能，带着这艘船和全镇2万斤的希望，在生死线上疯狂走钢丝。各位，金沙镇那帮泥腿子肯定是送不到货了。今天这场展销会还得看我们海星集团的冻品，虽然是冻库里的货，但也是省内最好的。1点半了，怎么还没到？如果没有鲜活野生货压轴，这次的外贸订单算彻底砸了。钱万里，你到底干了什么缺德事儿？王局长，我可是合法做生意，他们自己没有运输能力，关我什么事儿？那是什么？金沙镇深海远洋公司2万斤极品野生海鲜准时送达，李仲基，给我起网！经过6个小时海水网箱的急速拖拽，这些鱼不仅没有缺氧，反而因为洋流的冲刷，活性达到了最巅峰的状态。完美，太完美了！这不可能，怎么可能用水路拖过来还不死？钱老总，你的冷藏车呢？去拉冰棍了吗？你以为资本能封锁一切？你以为你垄断就能掐死我？那一天，金沙镇的名字轰动了整个省城外贸圈，2万斤极品活鲜直接被外商以每斤1块钱，总计2万块的天价全部包圆。在80年代初，2万块钱的巨额现金汇款单，不仅彻底改变了金沙镇的命运，更是给金沙镇打下了一座永远无法被撼动的商业江山。
前万里的海星集团因为拿不到订单，又背负了高额的包车违约金，在1个月内彻底宣布破产。他没有被我打骂，但他被自己的贪婪和傲慢在这个合法的市场里彻底绞杀成了渣子，这就是我给他最狠的反击。大强，当年我妈去世，我走投无路，想要嘎，是我的孽丫头抱着一盒零碎的硬币，给了我一巴掌，给了我一艘破船，硬生把我从地狱里拽了回来，给了我一条命。今天我赵大强兑现我的诺言，我把这片汪洋连同我这条命全都赔给你。李大爷做主桌，王大叔做主桌，今天茅台管够，敞开了喝。